我现在的这个地方呢，就是清迈鲜花节的这个现场，然后所有人到这个地方都一定会来到这个位置拍一张的入门的打卡照啊。那上面是有一个大花球，但是这大花球是用那个各种的仙人掌做的。2023 Flower Festival 就是这里，那我们就进去看一看今年的鲜花节都有什么样好玩的吧。现在这个地方舞台已经开始奏乐了，给你们来看一下这个舞台，上面应该都是一些学生在那个就是吹拉弹唱，奏一些当地的这种泰式的民族的音乐，给你们看一下。挺有那种泰国的那种气氛的感觉，就已经要换上那个泰式服装，然后哎，就要跳起舞来了。哦，今天来这儿的人我觉得还是蛮多的，基本上全部都是一些泰国的一些当地人。往这边走，它就是清迈鲜花节的这个走花路，整个的那个彩灯的通道就在这个地方，很多的人都在这个地方拍照啊。我觉得这个如果是晚上啊，全部都暗下来的时候拍一拍，它这个星光点点的还挺漂亮的。晚上的时候说实话拍照确确实实很好看，但是我觉得有一点点奇怪的是啊，它不是说是清迈鲜花节吗？现场我觉得好像没有太多的是鲜花，我给你们看我面前的全部都是什么花，全都是电花。这个是用塑料的这种电的郁金香，我觉得它可能是为了这个晚上的时候啊，把灯一打开会比较好看一些。你看它这个花儿还挺好看的，晚上拍照的话应该是蛮好看的，它有一点那种布灵布灵那种荧光的感觉，就恍惚之间有一点点像是到了那个阿凡达的潘多拉的星球。地上边铺的也全部都是这种彩灯，很漂亮。我想在这儿拍照，在这儿拍照应该会很好看。在这儿拍啊，应该会很好看啊。到这边它就是一个同样是用这种灯光啊这种做成的这种小穗穗的这个花，然后往前就是风吹麦浪。啦啦啦啦啦，远处阳光下，远处蔚蓝的天空中一大片麦浪，就是这个吧。那这种小麦穗也是这种用灯做的啊，我觉得它这个应该不能叫鲜花节啊，应该叫做电子塑料小灯花，那边我看到了花，快看快看快看，这个像是一个那种百亩的薰衣草庄园的感觉。现在稍微有一点点暗了啊，我觉得阳光之下拍的话应该会非常非常的好看。各种颜色的这个郁金香。飞机，我就说我已经到了那个阿凡达的那个潘多拉星球，你们看我后边这个树，它是不是有一点点是想要致敬，就是那个阿凡达电影里边那个叫什么伊娃，就是那个女神，那个神不是女神，就那个神树，就是要把那个辫子然后和那个树这样插一下电，然后就可以和那个伊娃对话的那棵树。我给你们看一下，就在这儿，他把这个树上面全部都挂上这个彩灯。哎，我觉得这样拍出来还挺好看的。哇，看我拿我的辫子和这个树去结合一下，在这儿啊。神叔神叔，请问大家会主动点赞吗？你看，我就可以直接把这个彩灯插到耳朵眼里边，
然后我就可以和这个泰国的神树连通到一起了。这个就是他们这儿弄的一个比较大的一个景观啊，我觉得再晚一点儿可能会更好看一些，现在我觉得就已经蛮好看的了。他在这个地方设置一个楼梯，就可以拍这个远方的天空和天空一起合，哇，然后可以在这个大的阶梯上边看到下边的这个景观。我给你们看一下啊，我们已经来了这个喷泉的位置了，我们接下来就来观看一下音乐喷泉。现在播放的应该是一个泰国的旅游宣传片儿。